欢迎来到一个关于钱及个人成长的频道。哈喽，大家好，我是欧巴，这里主要是在分享一些学校不会教，而成功人士都会有的财商思维及有关个人成长的行为心理学与优良书籍。小明和大华是大学同学，两人同时间应聘进同一家公司。小明在销售方面有着超强的天赋，所以他觉得自己在公司不需要学习和进修，凭借他的聪明才智足以应付一切工作。不仅如此，他对待工作也是马马虎虎，总是以应付的心态完成工作上的任务，以至于经常出错。大华知道自己不是很聪明，能力与小明相差很多，所以在下班后不断努力提升自己的专业技能，同时还积极向身边的前辈们请教。主管交代的每项工作都很认真地去对待。进入公司半年后，大华被提拔为销售团队的组长，小明则是大华团队的组员。为什么能力较强的小明没升职，而能力不如小明的大华却先升职了呢？因为在现今社会中，从来就不缺聪明人，也不缺能力优秀者，缺的就是对待工作负责任的心态。如果之后小明还不知反省，依然是这种傲慢的工作态度，那么最后等待他的也只有被辞退一途了。在如此高速发展、竞争激烈的社会，自我成长能力非常重要。资讯日新月异，你没有进步就等同在退步。你不努力学习，不更新自己脑袋的资料库，那么就会被社会所淘汰。所以，如果你是因为自己的能力较强而放弃自我学习及成长，那么你很有可能会输给那些能力远不如你的人。这种现象被称为鲁尼恩定律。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这个频道，或是喜欢这类的影片，欢迎订阅我，并帮我打开旁边的小铃铛，以确保你不会错过这些资讯。我每周都会准时更新，免费分享富人、有钱人、企业家的财商思维，以及我所阅读过的一些好书。就算你再忙，都能用10分钟快速得到这些资讯与时并进，让你在这个日新月异、资讯爆炸的互联网时代不会落后于别人。什么是鲁尼恩定律？鲁尼恩定律是由奥地利的经济学家鲁尼恩所提出的一条理论，说的是在短跑比赛的时候，确实是跑得快的人赢，但是人生不是100米冲刺，而是一场漫长的马拉松，你随时都有机会翻盘的。龟兔赛跑的故事我们都听过，骄傲的兔子最终输给了努力爬行的乌龟。所以在人生的马拉松比赛中，不一定是跑得快的人赢，一开始就赢在起跑点的人也不一定能顺利地跑到终点。就如同在其他比赛或打架时，不一定是强的赢，一时的领先并不能保证最后的胜利。同样的，一时的落后并不代表会永远的落后。在比赛的过程中，只要你肯努力，任何奇迹都有可能发生。所以，只要我们可以克服急躁的情绪，脚踏实地，奋起直追，你就会成为笑到最后的人。笑到最后的才是真正的赢家。鲁尼恩定律的启示。许多有着理想抱负的人都忽略了只有积少才能成多的道理，成天只想着要一鸣惊人，却从不去做埋头耕耘的动作。等到忽然有一天，他发现比自己晚起步的，比自己资质差的都已经有了可观的收获，他才惊觉到自己的这片原地上有的只是荒芜的杂草。古人说，唯有埋头方能出头，大意是种子如果不经过在厚重的泥土中挣扎奋斗的过程，它将止于是一粒干瘪的种子，永远不能发芽滋长成一棵大树。光是对自己那无法实现的愿望焦急是没有用的，要知道最终的目标绝不是转眼之间就能达到的，要想达到目标，必须从头开始，只有付出努力耕耘和屈就的代价，才能一步一步地接近它，达到它。经典真实案例。在汽车还是富人专有玩具的20世纪初期，亨利·福特于1903年建立了福特汽车公司。福特的目标非常明确，就是要制造出大家都买得起的汽车，让汽车可以普及化。经过多年的精心研制，亨利·福特终于制造出了自己梦想中的汽车。这种 T 型车坚固结实，容易操纵，售价是$825。1908年 T 型车推向市场，当年就卖出了1万多辆。接着福特不断地削减各种成本，到了1912年 T 型车的售价就降到了$575，这也是汽车售价第一次低于人们的年均收入。隔年福特汽车的年销量接近25万辆。要让汽车可以普及化，让每个家庭都能够拥有汽车，
那就必须让人们都买得起。这也就意味着必须要建立一种规模经济，只有进行大规模生产，这样才能降低成本。在一次偶然的机会，福特参观了芝加哥一家肉品包装厂。当时他看到肉品切割生产线上的电动车将屠宰后的肉品传送到每位工人面前，工人们只需要切割事先指定好的部位。福特大受启发，回来后就为自己的公司建立了汽车装配线。装配线的建立使汽车售价降低了30%，让福特公司拥有了明显的效率优势，远远胜过了竞争对手。到了1914年，福特公司的13000名工人生产的汽车超过26万辆。那一年，其他所有汽车制造商总共才生产了28.7万辆汽车，仅仅比福特公司多出10%。1920年，美国经济出现衰退，汽车的需求量也减少了。由于福特汽车的成本很低，因此他们能够将自己汽车的价格再降低25%。这时的通用汽车就无法像福特汽车那样去做，销售额急剧下滑。这时候的整个市场汽车总销量，福特汽车就占据了55%，而通用汽车则仅仅占据了11%。在与福特的竞争中败下阵来的通用汽车公司总裁斯隆明白，自己不能与福特公司的低成本 T 型车展开竞争。经过权衡利弊，斯隆认为福特公司只制造一种类别的汽车，这虽是他们的优势，但也是他们的劣势。随着时代的进步，人们对汽车需求的改变，产品多样化、消费者分层化应该是汽车发展的一个方向。于是，斯隆为通用汽车公司制定了满足各类钱袋、各种要求的汽车新战略，参照人们经济状况的不同，提供不同价位和档次的产品。在斯隆的管理之下，通用汽车公司的业绩节节上升。在1927年的5月，亨利·福特不得不关闭了自己钟爱的 T 型车装配线，转而向产品多样化和分层化方向努力。1940年，整个市场汽车总销量，通用汽车上升到了45%，而福特汽车则下跌到了16%。斯隆的战略取得了前所未有的成就。在我们今天可能会觉得斯隆当年的改革稀松平常，实在普通不过，但在当时，这却是一个具有革命意义的决策。亨利·福特完全没有想到，一旦人们都拥有了汽车，他们的生活就会发生彻底的改变。人们可能在购买第2辆、第3辆，或是更乐意购买较高档的汽车。这种汽车会更加舒适、强劲、时尚。然而，这一切真的发生了。伴随着美国经济的繁荣发展和分期付款购物方式的出现，越来越多人买得起更高档的汽车了。一位曾经独自创造了未来的伟人，却无法忘怀自己昔日的辉煌。假如亨利·福特没有沉醉于过去自己所缔造的辉煌之中，那他肯定能预见未来的市场变化。就在他反应过来时，也已经被自己的竞争对手远远甩在了后面。虽然最后亨利·福特通过战略的调整，使公司得以存活下来，免于走向毁灭，但是大多数的人则没有这么幸运，他们都因此支付了更昂贵的代价。拿破仑戎马一生，征战无数，打赢了一场又一场战争，然而最后兵败滑铁卢，再也没能东山再起。项羽身经百战，在战场上取得过无数次大捷，但却在垓下之役战败，最后竟然自刎乌江。鲁尼恩定律的运用，职场没有童话，所有的成功都是用努力构建的。面对同样一个限时完成的工作，为什么有的人给自己找借口，说3天的时间太短，展现不了自己的才华，而有的人却说我会努力把握好每一次的机会，哪怕它只有3天。这就是人与人之间的差距。就算是自己领先，也要时时刻刻记得谦虚。如果一直夸耀自己的才华或骄傲自大，并且和同事言语之间显得盛气凌人，不懂得收敛其锋芒，这样往往会招来他人的厌恶。即使自己将来赢了，也会被人排斥，距离拉得更远。像这样，就算你赢了，也是输了。从福特汽车与通用汽车的商业战争中，可知这条路是漫长的，要做好打持久战的准备。一时的成绩并不代表什么，不到最后，一切都是未知数。姜子牙83岁才挂帅，司马懿45岁才受到重用，刘备40多岁才有了自己的军队。人生漫漫，昔日光辉最终会被岁月冲淡，往日屈辱也会成为过眼云烟。最初的成功并不那么重要，最先大笑的人也未必能笑到最后。希望大家都能够真正明白这一点，这样便能做到胜不骄而败不馁，时时以谦虚的心来面对一切事物。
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里，有什么问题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如果你可以因为这部影片而获得一些启发，或是能对你日后的生活有一丁点帮助，就请你不吝啬地为这部影片点赞，并无私地分享给跟你志同道合的朋友，让我们可以一起学习成长。如果你还想免费得到更多这类可以帮助你达到财富自由的资讯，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这些资讯了。希望大家在今年都能有所成就，早日达到财富自由。感谢你的观看，我是欧巴，那我们下一期再见。